好，我是韦安琪。进入第2个小时的 Focus 世界新闻，首先是在英国伦敦的一场惊魂。英国首相官邸在星期4下午被人开车冲撞，警方抓到了一名男性嫌犯，而目前是初步排除恐怖攻击。国际中心记者于思颖有最新的讯息。是的，主播，那画面上可以看到一辆银白色的 Kia 轿车突然转过来，横跨4线车道，直直开上人行道。那这辆车冲上去的地方呢，就是英国首相官邸所在的唐宁街大门。这辆车撞上唐宁街的铁栏杆大门之后，就停在那里。那警方是迅速包围了这辆车，还引发很多游客围观哦。但很快就遭到持枪维安的军警人员驱赶，也有更多的警车呢，是很快呢就想着警笛赶过来，重重围住事发地点的唐宁街大门。英国当地时间周4下午大概4点半的时候呢，一辆银白色的 Kia 轿车是突然冲撞首相官邸所在的唐宁街大门哦。那有目击者表示，警方是很快以电击枪制服了开车的男子，加以逮捕。那现场呢没有人员受伤。事发当时呢，首相苏纳克仍旧在唐宁街10号的官邸之内，不过很快呢就离开出去，去参加预定的活动行程。那冲撞发生的地区呢，则被警方封锁包围。那警方随后搜查了这辆车呢，有目击者说看到警方从车上拿出一个手机，还带了警犬来嗅闻搜查这辆车。虽然现在还没有公布嫌犯的身份细节，但初步排除跟恐怖主义有关，应该只是单一的事件，而非恐怖攻击。那现场呢是也在晚间7点左右呢，事发不到2个小时之后就重新开放了。以上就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状况，把现场交还给棚内主播。而在美国呢，很多人的观察，这是不是代表一步一步的时代不一样了？美国参谋首长联席会主席密利即将在10月份卸任，而美国总统拜登星期4在白宫正式宣布提名空军总参谋长布朗来接替密利。布朗曾经是 F-16战机驾驶员，3年前成为空军总参谋长，是第一位领导美军军种的非裔军官，负责制定美军在印太地区的空中战略，推动美国核武现代化。那么拜登强调，布朗是一流的战略家，将带领美军继续成为最佳战队。而一旦参议院同意布朗的任命案，美国将第一次出现防长跟参联会的主席都是由非裔将领来担任。现任参谋首长联席会主席密利呢，则持续关注美债危机，担忧债务违约将会影响到军备以及军中的士气。好，至于乌俄战争呢，俄罗斯又传出不利消息。一是瓦格纳佣兵团的创办人普里格金亲自到巴赫姆特要士兵撤离。另外，俄罗斯部队也又传出有军人投降，是隶属于风暴部队的28名官兵拍片控诉普京把他们当作绞肉，把他们送上战场，结果给他们的机关枪相当老旧，弹药也不足，他们就在影片里头大喊不想再打下去了。士兵排站，一一报上大名。乌东一支俄军风暴部队尚未带头拍片宣布不战了，集体投降。Чего вообще? Для чего нас посылают? Просто тупо как мясо, как фарш, чтобы нас искоренить. 28名军人齐声控诉莫斯科当局派他们赴前线送死，数百人受伤阵亡，却没有后勤支援。Второе, то, что бы хотел сказать, также нету по вооружению. Автоматы все 80-го года. Магазинов элементарно не хватает. БК на исходе не выдается. 自家军人害怕拒绝为普京打仗，俄军兵力减少，这回支援作战的瓦格纳佣兵也开始撤兵。That's it, moving out in 10 to 15 minutes. До 1 июня основная часть перебазируется в тыловые лагеря. 瓦格纳老大普里格金拍片亲口证实撤离主战场巴赫姆特，似乎是因为已经完成占领的工作，所以后撤要整军等待下一份任务。但普里格金戏谑说，他有留2人在当地，宣称会协助俄军。And they told us right now they can't confirm that Wagner forces really are withdrawing from Bakhmut. However, one of the things they say that they have been seeing is a significant decrease. 而月初克里姆林宫遭无人机攻击，乌克兰矢口否认动手，但现在疑似遭自家盟友美国的情资打脸。Who would have the motivation to do this kind of thing, and then lumping it into an assessment of, well, it was likely a Ukrainian group.
然而，俄罗斯与乌克兰战况依旧焦灼。白俄总统卢卡申科现在说，俄罗斯正开始运送核弹头。Nor any indications Russia is preparing to use nuclear weapons for Belarus. 如果属实，这将是1991年苏联解体以来，俄罗斯首次在海外盟国部署核武，动用核武危机升温，也引发美国谴责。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那么关于这个核武的进一步讯息呢，是在星期四，俄罗斯跟白俄罗斯正式签署了这一个部署战术核武的计划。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证实，核武转移程序已经展开。至于在俄罗斯这边呢，俄罗斯国防部长肖伊古他表示说，确定会安排俄罗斯的战术核武部署在白俄。不过，肖伊古强调说呢，俄罗斯不会把核武转移给白俄罗斯，这核武的控制权、使用权都还在俄罗斯的手上。另外，白俄罗斯的赫列宁则表示，这样的核武安排主要就是在回应西方国家的挑衅。另外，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更进一步说，已经启动核武转移程序了。一般认为，这代表有可能核武现在已经在白俄罗斯境内。另外，在美国政坛一个最新变化是，佛罗里达州州长迪尚特24号正式宣布要争取共和党提名，投入2024总统大选。不过，迪尚特多次表示，他将关闭美墨边界，阻止移民进入。这样的言论引起墨西哥总统罗培兹·欧布拉多相当不满。25号，他就呼吁拉丁裔的美国选民不要支持迪尚特。然而，罗佩兹·欧布拉多自己也惹出争议。他日前对秘鲁总统博鲁阿尔特发表了不当言论，把博鲁阿尔特贴上了篡位者的标签。秘鲁国会因此在25号宣布，罗佩兹·欧布拉多是一个不受欢迎的人物，要求外交部跟内政部采取必要行动，确保这位墨西哥总统不能进入秘鲁的领土。而明年2024，台湾也有总统大选，几个敏感议题当中，关于死刑，国民党侯友宜这算是表明立场吗？主要是6年前一场9人死亡的纵火案，法院以那个纵火犯要杀的并不是这些人，所谓非直接故意。星期四以无期徒刑判决定谳。那么在晚间，侯友宜就表示了，这叫人如何幸福？法院是离人民已经越来越远。你对死者有没有话要说？有没有觉得对不起他们？2017年新北中和大火9死，缅甸华侨李国辉不满被朋友取笑放火烧屋酿9人死亡，刑警出身的侯友宜对此表态。说5年前让他彻夜难眠的案子，法院竟然认为嫌犯李国辉想杀的人没死，其他9名无辜死者不是原先锁定对象，属于杀人的不确定故意，所以非2公约的规定情节最严重之罪，这要人如何接受，如何幸福？侯市长的发文其实跟民众的心声其实非常非常的贴近。一个社会要和谐要安定，对于被害人的部分，他同样是我们的国民，他同样他的权利也应该要受到保护。台湾并没有废死，立法院里面也没有人提废死。那但是过去他们在威权时代，包含2任的蒋总统，他们这总统都还会在判决上面直接写说这个就判死刑。那侯友宜可能还停留在那个时代里面。不过废死联盟执行长林欣怡先前提到，今年会是非常可怕的一年，因为他们以为死刑会有票，联盟做的事情比政府多更多，这些努力碰到选举就有变数，直指死刑存废，每到选举就成工具。而侯友宜率先表态，那其他人呢？如果真的要废除死刑，那就要配套措施了，比方说真正是终身监禁，你不要废除死刑变无期徒刑，无期徒刑又什么刑期满15年就放出来了，还是有些问题的。柯主席态度一样暧昧，但先前曾说选上就执行死刑，但也曾说过死刑不会减少重大犯罪。总统，你支持废死吗？怎么看侯友宜的言论？总统虽然支持废死，但执政8年也没提修法。废死一提，重大刑案一小吵，4年选举一大吵。政治人物若想多拿多好，做跟说都得清楚不模糊。就是董事长于台北参谋道。而柯文哲参选总统这个募款的回馈小物是在今天终于亮相，当中有个 KP 帽要用1450募款点数来兑换。那么之所以选这个数字呢，团队说这象征1450打击部队。
现在手上拿的这一款就是我们新推出来的嗡嗡包，实际背上这款 KP 嗡嗡包，铁灰配色增添不少时尚感。柯文哲竞选募资小物是什么？终于曝光，但更吸睛的还有这款。我们特别帮他定了一个1450的 PB， 也就是我们是1450的打击部队。极简设计就是最抢手的小物之一，这顶 KP 帽累积1450 PB 就能换到，强调是1450网军打击部队。但说到网军，民众党网络征才包含文宣部副主任、Line、Instagram 社群小编，社群4万2到7万元，一系列和网络有关的16个职缺被网红四叉猫抨击，就是在找网军。我们是要拿钱去招募员工的，那你一开始就说我们要招募网军，这个跳太多了。不过这样的选举到了哦，每天各式各样的这种抹黑啊，什么都会跑出来。租办公室也要钱呢，租总部也要钱呢，雇人也要钱嘛。那我们明白讲哦，我们以前没有去搞什么财团挂钩，你知道吗？所以到现在为止有点像乞丐战火。其实早在23日第一波募款及 PB 首日就已经突破1000万，吸金能力惊人，募款金额更早就突破3500万。这回推出 KP 小物回馈赞助，柯文哲也很快就选出了自己最喜欢的是这款。这帽子后面给他写1450。TVB 的新闻 SNG 小组台北报道。而在台湾现在还有一个其实连国际都看到的问题是所谓的行人地狱。台北市长蒋万安强力宣誓要洗刷这样的污名，不过这恐怕需要漫长努力。台北市清晨呢就传出又有行人被撞送命，而且这回是行人闯红灯。台北市清晨大马路，一名76岁萧姓妇人赶着去土地公庙拜拜，抢快闯红灯过马路时遭来车撞上，当场喷飞到分隔岛，送医抢救不治，轿车挡风玻璃也碎裂，可见撞击力道确实不轻。交通地狱，死亡事故再添一起。我们这一案就解除列管。人民的危机何时才能解除？台北市长蒋万安出席交通汇报，喊出未来目标。我们当然尽最大的努力哦，我们会用4大主轴、10大计划以及34项的工作项目，都是希望能够洗刷行人地狱的污名，尽快还给民众一个行走安全的环境。想要洗刷行人地狱污名，行政院也下令交通部每个月都要公布各县市的道安改善评比结果。我们也需要所有的地方政府、各县市大家一起来配合、来努力。除了台北市以外，当然各个县市我们大家一起加油。全台县市都得绷紧神经，尤其要参选总统的侯友宜，新北市也被拿来检视。从事故件数、死亡人数、受伤人数增加20%到30%不等，所以新北是行人地狱。侯友宜是什么？侯友宜是行人地狱的阎罗王。我们想要反问，现在不是民进党在执政吗？执政7年多，按照民进党逻辑，行人地狱的阎罗王是蔡英文跟赖清德，用敌方的魔法对付回去，但说到底，交通问题没解决，最后受伤的还是用路人民。TVB 新闻刘俊专科台北报道。而且是不是真有一些人一握方向盘，情绪就无法控制呢？接下来这个行车纠纷，在上海这个高架道路上出现的是像电影情节一样的画面。工程车跟轿车因为切换车道起冲突，2辆车互逼，最后1辆车被整个拱起，悬挂在高架道路的护栏上面，差一点掉下去。上海内环高架发生了轿车和工程车相互逼车，逼到差点车毁人亡的情况。最右边的奥迪蓝色轿车打了方向灯，切左侧车道，后方的黄色工程车不满对方距离过近，转换车道，硬是不让切。双方在距离超近的情况下闪过，看起来安然无事。蓝色轿车再次打了左转灯，没想到前方的黄色工程车竟然开始恶意逼车，仗着车辆较重、车身较大的优势，把蓝色轿车逼到了隔音墙，几乎贴着开了好几公尺。轿车驾驶想必极其愤怒，决定来个绝地大反攻。蓝色的奥迪轿车踩足了油门，冲到了黄色工程车的前面，再使劲的吃奶力气，猛力的朝右边开，就这样硬是把工程车挤上了防护栏，整辆车悬空，一半的车身已经挂在了护栏外，极其危险。只要再多点力道，工程车可能连人带车翻落桥下，一命呜呼。事故中，这台车不是特种作业车辆，属于配合我们日常养护的附属用车。这辆车是我们供应商分包单位的那个权属的车辆，目前由
这家供应商分包单位在使用。2辆车恶意逼车又斗气，险些酿成了重大车祸。工程车所属的单位，由于是负责了上海隧道和各种城市建设，赶紧出面澄清。我们每一辆出车的那个要求都是有那个工单系统的，那么当时没有查到它的工单系统，意味着这辆车在高架上发生事件的时候，非作业时间、非作业地点。目前，上海城市运营集团已经暂停了这一家供应商，2位驾驶互尬车技，最后就是双双进了警局。TVBS 新闻陈旭毅、陈相如综合报道。而在日本，这又显示出什么样的社会问题呢？星期四下午，在日本长野县发生了重大治安案件，一名男子先在路上随意用刀刺无辜女子，2名员警赶来处理，也被他用猎枪杀害。接着，这男子躲进屋子，跟警方对峙长达12个小时，直到星期五的凌晨才被逮捕。而对峙结束之后，警方在这屋子里又找到1名死者，也就是说，这整起事件造成包括2名员警在内，有4个人不幸送命。大阵仗警力出动，全都来到日本长野县人口不到5万的中野市，就在这边发生震惊全日本的攻击事件。头盔、防弹背心通通穿好，因为受害死者也包含2名员警。Police say the gunman shot at officers as they responded to a call about a man. 回到事件一开始，警方在日本时间周4下午接到报案电话，说1名女子被男嫌犯以刀子刺伤。2名员警抵达现场，竟然遭到同一名凶嫌用猎枪击毙，同时被刺女子也伤重不治。这时候，疑似是中野市议长儿子的嫌犯躲进议长家，握有2名人质和警方展开对峙，期间还传出枪响。This is believed, though, to have taken place in some kind of residential area. There are many homes nearby, and that some people were actually evacuated at one point. 不少居民听从警方指挥疏散。因为这场对峙僵持到深夜，在周5凌晨，屋里2名人质获释，传出分别是凶嫌的妈妈和亲戚。而日本时间凌晨4点半左右，嫌犯终于走出屋外，被警方逮捕，结束长达12小时惊魂。不过逮人后，又在屋外找到1名女性死者，死亡人数累计4人。照片这辆车就载着嫌犯抵达警局，全案从动机、过程到细节，都是警方接下来调查重点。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刚刚报道当中提到，凶嫌疑似是议长的儿子，而现在确定了，这名凶嫌呢，就是当地市议会议长家的大儿子，现年31岁。至于他为什么要做这样的案件呢？有目击者说，听到这个嫌犯跟警方讲，他单纯是想要杀。警察全副武装，准备逮捕凶嫌。防弾チョッキと見られるものを着ていますね。日本长野县中野市经传1名男子开枪和持刀攻击事件，现在枪手身份曝光。嫌犯名为青木正宪，31岁，是中野市议会议长青木正道的长男，平常从事农业，现在为何犯案，动机还有待调查。但日本共同社引述目击者说法，表示嫌犯当时说：“我杀他是因为我想杀。”今車の中から警察車両の中から盾を持って走って。这起命案造成4人死亡，包含2位警方殉职，分别是担任警察署巡官的狱警梁树以及巡察部长池内卓夫。2名受害者，一位是最初在报案中遭持刀杀害的66岁花店老板娘村上幸之，另一位则是嫌犯被逮后，在他藏身的屋外发现的高龄妇女。ヘルメットをかぶった警察官が見え。どんな状況なのか確認することはできません。嫌犯青木正宪持猎枪和刀犯案，震惊日本社会。尤其猎枪主要用在打猎，平时十分少见。但当局表示，凶嫌取得猎枪的途径没有问题。As far as gun ownership in Japan, handgun ownership is very rare, but in this area of Nagano, it is known for its outdoors, it is known for its wildlife, it's a big hunting area, so it is not uncommon for people there to own rifles. 最新枪击震惊社会 ，NHK 一份调查显示，光去年全国犯罪数比前年大增5.9%，是时隔20年首见。警察厅民调也指出，有67%受访者认为日本治安恶化。TVBS 新闻综合报道。
另外，日元在昨天贬到半年新低之后，今天再度贬值。记者于品杰有最新的讯息告诉大家。台银日元现钞排告价今天出现0.2231元的超低价，如果和去年的汇价顶点0.2797元相比，现在换汇可以多换到9万703日元，折合新台币大约是2万236元。不仅是有机会现赚一趟来回机票，还可以多买到4张东京迪士尼的门票，对出游的民众来讲，说是最佳时机。而受到联准会官员对升息看法不一致的影响，6月是否升息也增加了很多变数。从4月开始，芝商所变不断的下修降息的预测，并且逐步上调升息可能。最新的预测显示，市场认为升息的几率逼近40%，带动美元走强，每日汇率一度是冲破140，连带日元贬值。以上最新，再把时间交还棚内。当然要去旅游，还有很多地方可以去看看。在减少石化燃料的压力下，阿拉伯国家近年来就积极转型，而旅游观光产业也就成为他们的重点发展目标。沙烏地阿拉伯就准备在未来10年砸上兆美元展开旅游建设，要靠1001夜的奇幻色彩打造中东文化旅游生态圈。金字塔又或是佩特拉古城，这些传说中的千年梦幻遗迹，吸引大批旅客造访，为阿拉伯国家大赚观光财。光是去年的国际旅客造访人数就成长了80%，跟前一年相比，整整翻了1倍。Cultural identity, and that cannot be dissociated. So tourism is not only one of the tools that you can use for preservation, but also of promotion. Tourists are changing, so they want to have those local experiences. They want to know the cultural heritage of the country, which in the region also has an immense potential to grow and expand. 靠着1001夜的神秘色彩，佩特拉古城在今年1、2月就有高达20万人造访，占了全国20%的旅客，跟去年同期相比就成长了135%。但这对约旦来说是一则以喜，一则以忧。Capacity now became a challenge for Jordan. It's a good problem to talk about, but at the same time are losing opportunities. Absolutely. So we are not focusing on one place. So if you just promote Petra as a single destination, definitely this will be we have over tourism. So you create more activities, more events, so people will live more than one night in one place. 相对于如雷贯耳的约旦玫瑰石头城，沙烏地阿拉伯的欧拉古城同样是奈巴泰帝国的遗迹，因为这几年才对外开放，成为中东的新热门景点。去年就有18.5万人造访，今年预估将达到25万人。What we've been able to do is invest several $billion in building out a destination, building airports, building roads, building hotels, restaurants, attractions across the destination. We already had all the natural beauty. We had the natural assets. We had to build the man-made assets. And so that's what we've done is we developed the tourism ecosystem. 旅游部门还特别选拔了2500人作为欧拉古城的亲善大使，专门协助保存还有推广欧拉古城的文化，还投入经费成立学校，就是要培养旅游产业的相关人才。Of course, you have established tourism hubs across the Middle East and North Africa. Jordan and Morocco come immediately to mind. And these countries know how to do tourism. I would look beyond these established tourism hubs toward the many tourist-related projects and initiatives taking place in GCC countries. 沙烏地阿拉伯在2021年一举窜升成为全球在观光上投入资金第3高的国家，一年就投入超过370亿美元。在沙国王储定下的2030年愿景当中，就包括要吸引上亿旅客到当地造访。When Vision 2030 was launched in 2016, the aim was to diversify away from oil. And what better industry to do that than tourism? We were at 3% contribution to GDP back in 2018. We're aiming to take that to 10% by 2030. But also in job creation,
and resolving unemployment. So tourism is at the forefront of our efforts. 沙烏地阿拉伯更準備在未來10年豪氣撒幣超過上兆美元，投入建設還有培養旅遊人才，來達成2030年的目標。但包括巴林在內，不少國家擔心會影響到周邊國家的觀光商機。但沙國的觀光副部長卻認為，大量的投資其實是要把中東地區的旅遊大餅做大。讓旅客來訪不只是體驗一個國家的文化，而是對整個中東旅程都覺得意猶未盡，才能讓整個區域的旅遊產業能夠一起共同成長。TVBS 新聞綜合報道。世界號尾翼噴射火紅光線，南韓首枚自產火箭當地周四晚間6點24分順利升空，各電視台全程直播。64km에서 누리호 1단이 분리될 예정입니다. 第一阶段火箭分离后，204公里高空包覆在外的整流罩分离，紧接着第二阶段分离，最终花13分3秒飞到550公里高空。 조금 전 모두 종료가 됐고요. 누리호에 탑재된 위성 8개 모두 분리가 완료됐습니다. 民众超开心，因为次世代小型卫星2号等8颗卫星全都成功送上轨道。甩开前一天，因为发射台通讯故障，发射日期延后的阴霾。 기술로 만든 로켓이고 또 저희 기술로 만든 위성까지 발사한다 하니까 너무 감격스러운 것 같습니다. 南韩达成太空里程碑，总统尹锡悦也难掩兴奋。 G7에 들어갔다는 이런 신호입니다. 南韩正式成为全球第7个把1公吨以上卫星送上低地球轨道的国家。从1993年发射首枚火箭，至今30年来的太空之路终于有大突破。 차세대 소형위성 2호는 향후 2년간 태양 동기 궤도에서 지구를 하루에 15바퀴 돌면서 而这次发射的多数卫星都已经接获讯号，未来作用是要观测地球海平面和森林变化，进一步进行太空数据分析。TVBS 新闻总报道。不过，地球上很多问题还难以解决，像外来种绿鬣蜥入侵台湾，似乎越抓越多。高雄大寮就传出一晚抓了74只。 不过有民众说了，当初通报是因为这绿鬣蜥出现在幼儿园附近，担心会影响幼儿安全。如今市府抓绿鬣蜥的地点却有一段距离，让家长们有些傻眼。绿鬣蜥出现在树上，60几公分的身躯加上尾巴超过1公尺，重点是它就在公园，由于一旁还有幼儿园，让家长吓了一跳。 我带小朋友来这边，然后他说：“哎，那边有绿鬣蜥，那个牌子的旁边那里，因为它很大只啊，我怕它去咬人或者什么。”好，来看。农业局派人夜间出动，果然1个晚上就抓了74只，成果斐然。但这个地点，会给这个边沿头前这个大笋高，你要看，起码已经有囝啊。 原来民众通报的公园跟实际捕捉的位置相差将近5公里，而事实上这里都是高雄的大寮区。只不过民众会发现，就是因为靠近住家及学校，而且经常目击，已经造成恐慌。我只看过1次，然后有朋友来也有看过1次，它是突然掉下来。有当时也做大只，有当时也较小只。是真看到啦。有时才种了，隔工来给吃了。 由于民众目击的上寮公园4周都是菜园，还有大排水沟贯穿，加上有大型树木，成了绿鬣蜥最完美的栖息地。尤其正是繁殖期，只要发现1只，恐怕周围还会有很多只。因此，农业局在人口稠密的地方抓不到，却跑到偏远的田野，也让他们百思不得其解。 我觉得应该是用心去周边，就看能不能做一个诱捕的动作。连续2天出动，针对热点来进行巡查，一共捕捉了74只大大小小的绿鬣蜥。农业局表示，曾2度派人到公园查看，但没有任何发现，才会转往其他阵地。但毕竟绿鬣蜥会偷吃农民作物，也容易吓到学童，因此民众要的除了移除数量，还得知道移除地点，才能确实消除心中恐惧。TVBS 新闻林一邦何一信高雄报道。 你来看，毕业季就快到了。根据求职网最新调查，男性毕业生今年心中的梦幻职业是以 YouTuber 排第1，而紧追在后的是工程师、电竞选手则排第3。至于女生呢，冠军是作家 ，YouTuber 同样有上榜，而过去不少人心羡的空服员，今年是排到了第5名。
会计师，因为我自己是念会计系的。梦幻职业，我不知道哎。社畜生活预备备，大学生们毕业想做什么职业？当 YouTuber。会，我跟我男朋友有在考虑当 YouTuber， 但是太饱和了。银行业吧。银行业。就是我自己是财经系的，设计师、金融业、开咖啡厅、烘焙等，通通上榜。不过现在新鲜人的梦幻职业是他。Hello， 大家好，我是 TVBS 的慧贤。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要帮我按赞、订阅、分享，还要开启小铃铛哦。听到这些话，大家肯定都不陌生，因为呢，现在很多人都会看 YouTube， 而根据求职网的最新统计，也说了，新鲜人毕业后的梦幻职业第1名就是当 YouTuber。没想过吧？男性毕业生冠军梦幻职业由 YouTuber 拿下，紧追在后的是工程师以及电竞选手。女性毕业生最想当的是作家、公务员、网站小编。第4名一样是 YouTuber， 空服员只排第5。纵观来看 ，YouTuber 双双上榜，人气很夯，但其实要当 YTR 可不容易。自由没错，可是，在前期你在没办法养活自己的情况下，它反而会是你的另外一个生活重担，因为你前面没有收入，所以你必须得靠一个稳定的收入来支撑。YouTuber 最近红什么？已经经营6年，目前 YT 订阅数多达52.5万。成员累包分享，频道刚创业时，他们5人常要想企业和经营，压力也很大。直到第2年开始慢慢有起色。能不能坚持这么久？其实我觉得蛮重要的。因为就是你的热情够不够。也就是说，年轻人有梦追当然好，但 YTR 圈子里其实现阶段已经饱和，得有特色，锁定哪些客群，如何培养粉丝，都是经营重点。TVBS 新闻郑伦张慧贤台报道。而接下来这些女孩也真是付出了相当大努力。乐天女孩前进大联盟顺利完成了洛杉矶台湾日的活动，隔天展开市区游览。不过，女孩们显然对前一天跟大谷翔平见面的场景念念不忘。林湘还说，她晚上梦到大谷翔平呢。洛杉矶天使队台湾日，乐天女孩在场外填喊就是喜欢 Ohtani， 所到之处受到签名侨胞热烈欢迎，尤其大谷一一跟女孩们握手，事隔1天，女孩们仍意犹未尽。好像有点梦到他我感觉印象中有点梦到他，非常专情的这样看着你的眼睛，说你好你好，哎，こんにちは，能跟大谷合照真的太难得，手都舍不得洗。看准美国运动市场商机，航空公司赞助洛杉矶天使队，只要挤出1支全垒打就捐$1000，现场还抽出2名幸运儿获得豪金舱机票。那在客运量提升的同时呢，我们也在思考要如何能够回馈社区，能够善尽企业的社会责任。那在跟天使队我们的合作迈入第5年之际呢，我们也选择了跟天使队的基金会作为一个合作，一起推动公益的一个对象。好开心，开心啊，对啊。为台湾讲话。台湾日这天，在乐天桃园领队朴伟清和航空公司副总开球下揭开序幕，签名侨胞也见证大谷翔平和神尊 Mike Trout 精彩的同场开轰，为史无前例的洛杉矶天使队台湾日留下美好回忆。TVBS 新闻欧国强、张良瑜来自洛杉矶的采访报道。至于南韩演艺圈呢，最近南韩是好剧连连，好几部电视剧风靡全球。相对的，南韩电影似乎在南韩境内也不那么受青睐。最近南韩电影的票房冠军是好莱坞大片《玩命关头》第10集，而在这之前呢，南韩民众比较热衷的是日本动画片。南韩电影业者因此忧心疾呼，现在是南韩电影的最大危机时刻。南韩政府也正在思考由国家来出手拯救。接下来是 TVBS 新闻合作伙伴 Yonhap News TV 的报道。好莱坞大片《玩命关头》第10集全球热映，在南韩上档第1天就吸引超过13万名观众，登上南韩票房榜首。像 4DX 这样的特別放映厅门票已经很难买到。 비행신이 있거나 차신이 있을 때 이제 좀 재밌게 봤던 경험이 있어가지고 이제 분노의 질주가 이제 차가 많이 등장하다 보니까 그 주행신에서 재밌게 볼 수 있겠다 싶어가지고 예매했습니다. 저 4D 영화 봤던 것 중에 제일 재밌게 봤던 것 같아요. 特映厅票价1张2到3万韩元，换算约台币600-700块。
虽然比普通电影票贵很多，但随着好口碑口耳相传，观看人数持续增加。只是南韩民众愿意花大钱看洋片，却对国片兴趣缺缺。 요즘 극장가에서는 한국 영화 찾기가 쉽지 않죠. 이 박스오피스 1위에서 3위까지 모두 해외 영화인데요. 今年4月，南韩国片观影人数有173万名，连续3个月在200万名以下。反之，外国电影吸引超过3倍的524万名观众。韩联社分析，就算到了夏天的电影旺季，南韩电影的前景也不太乐观。 먼저 흑인 인어공주로 이목을 끈 디즈니 실사 뮤지컬 영화가 관객을 만납니다. 미국 현지 시사회 평가가 나쁘지 않은 데다 한국어 더빙 버전은 대세 아이돌인 뉴진스의 다니엘이 인어공주 에리얼을 연기해 벌써부터 국내 팬들의 뜨거운 관심을 받고 있습니다. 接下来还有更多好莱坞热门强片压缩南韩国片的上映空间，但其实早在今年3月，南韩电影业内人士就看到危机。 일본 애니메이션 스즈메 문단속이 국내 개봉 일본 영화 중 최고의 흥행 성적을 기록했습니다. 올해 극장가는 그야말로 일본 애니메이션 돌풍인데요. 撇除去年底上映的《阿凡达：水之道》，今年以来，南韩观影人数超过300万的电影，只有《灌篮高手》和《铃芽之旅》，这2部都是日本动画片。专家分析，票房成功的主因是这2部作品都有强大的粉丝群，从原著漫画、小说到限量版周边产品，在电影院以外也成为话题。 아바타물에게 퍼스트 슬램덩크, 스즈메 문단속 이게 다 또 특수 상영관에 굉장히 최적화된 콘텐츠들이잖아요. 한국 영화는 상영관도 일반 상영관 정도에서 볼 수 있는 영화들인데 뭔가 새로운 걸 못 주는 거죠. 사실 한국 영화의 위기죠. 한국 영화 산업에서의 어떤 좀 뭔가 돌파구가 있어야 되는데. 专家分析，南韩国片票房低迷，有部分原因是新冠疫情后观众心态改变、电影圈环境变化以及电影票上涨等等。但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值得一看的南韩电影不多，无法吸引本地观众。 한국 영화는 최대 위기라고 말씀드릴 수 있을 것 같습니다. 아직도 개봉하지 못한 영화가 100편 이상이 남아 있고요. 저예산 영화까지 포함하면 그보다 더 훨씬 많은 숫자입니다. 그리고 동시에 지금 제작되고 있는 신작 영화는 10편이 채 안 됩니다. 근데 이런 상태라면은 상당히 우려하고 있는 심각한 위기라고 볼 수가 있을 것 같습니다. 正在举行的坎城影展，今年南韩电影没有入围主要奖项，不过有5部长片和2部短片受邀放映。比起去年勇夺2座大奖的意气风发，韩片在海内外都黯淡许多。南韩政府计划下个月公布国片振兴方案，由国家出手拯救，让南韩电影重返荣耀。TVBS 新闻综合报道。 疫情是让大家的娱乐有一些改变，不过在大陆呢，现在看到的是演唱会经济大举回归。上个周星期5、6日3天，大陆全国就有将近50场演唱会。业界更预估，今年整年有机会突破1000场，带动观演人次有600万甚至到800万，而且演唱会场馆周边的饭店、餐饮也会跟着收回。 将熟悉的招牌歌曲带给歌迷，歌手梁静茹520在上海开唱。这场演唱会因为疫情延宕了3年，等了那么久，歌迷相当捧场。今天为了看这场演唱会，我们也是从宿迁特意的坐高铁过来，就是身临其境的，很怀旧的感觉。大陆防疫解禁，演唱会终于不用再担心被取消。上周5、6日3天，大陆全国就举办了大小近50场演唱会。 演出市场复苏，热门城市场馆预定大爆满。从4月份开始呢，到5月20号，我们一共举办了9场的主场馆的活动，大概接待了10.5万的一个观众。 像是深圳这个能容纳2万人的体育馆，歌手刘若英4月才在这里开唱。今年场馆预定的大型演唱会，保守估计就有70场。演唱会今年从3月份开始一直到现在，那么市场确实好了很多。
那么我们现在的档期2个场馆在深圳的，已经基本上都是排到了年底。根据网络票务平台数据，截止目前，大陆全国已经举办了400多场演唱会。旺季的4、5月份，每个月有近150场，甚至超越了2019年疫情前的数量。行业预计，今年大陆有机会突破1000场演唱会，带动观演人次600万到800万人。演唱会经济，场馆周边饭店、餐饮也受惠。现在的话，因为演唱会的一个带动嘛，现在周中周末都能达到100%的一个满房状态。然后他们在入住之前的话，也会就是寄一些快递啊，就是荧光棒啊、一些手办之类的，我们也是帮他们专门设了一个。快递柜，这家饭店就开在演唱会场馆周边2公里交通范围内。今年客房总订单量比2019年同期增长了50%。5月份以来15天都是满房状态，6月份也有7成房间被预定。跨省市看演唱会追星要住，当然也要顺便品尝当地美食。场馆周边餐厅一到演唱会档期就大排长龙。那我们这对演唱会呢，也推出了一些比较出3块的一些套餐那多数都是在网络平台上提前这个购选好来到店里用餐。受益于演出市场的景气回升，不少舞台灯光荧幕生产企业业绩也明显好转，部分生产企业第一季利润同比增长超过6成，特别是在这个演艺产品这一块，基本上在30%以上吧。因为这个订单很火爆，所以呢，在第3季度吧，我们就会搬迁到一个更大的一个生产场地去扩产。在深圳，这家荧幕生产企业做好扩厂准备，周6日员工也都得轮流加班。演唱会经济回归，而电影市场近期则又有官方政策助推。大陆财务部、国家电影局公告，将免征5到10月的电影专项资金。这5%免征以后就相当于我们增加了5%的票房。一般来说，电影的院线方呢会有50%以上的到55%的这样一个回报，那么电影的制片方呢会拿到40%到45%，即便按照各50%的这样一种反馈，那对于电影从业者来说都是一笔不小的收入。这段免征期刚好也碰上不少假期，像是5一劳动假和大陆11国庆假，已经有不少电影要赶在这期间上映。今年1月，大陆电影市场就刷新年度最快票房破100亿纪录，现在又有政策帮忙，复苏可以期待。TVBS 新闻综合报道。近年来，不断有照顾者在长期照料的压力下，亲手结束重病亲人的生命。这除了反映长照体系亟待改进，法务部也正在研议修法，要减轻照顾者的压力，希望不要再出现白发苍苍、垂暮之年的长者入狱服刑的场面。65岁的王姐独自照顾脑性麻痹的儿子小杰，已经长达40年，生活相当辛苦，24小时随时待命。喝水啊，吃饭啊，像去尿尿也都要帮忙啊。努力扮演好母亲的角色，也为儿子辞去工作，长期承受庞大压力，感到身心俱疲，还得面对生活中各种歧视和挑战。我都带他去菜市场买菜嘛，有一个太太，她从旁边走过她是看到她那个裙子好漂亮，她要摸一下这样子那个太太就觉得我儿子是色狼看到我儿子就赶快闪就好像看到什么会传染还是怎样，担心说自己走了小孩要怎么办？大多的照顾者只能默默承受，孤立奋战，导致台湾近年来因为照护压力衍生出一件又一件的长照悲剧，无法忍受长期照料，亲手结束重病亲人的生命。台湾10年来已经累计近100件的长照杀人案，其中有1/3的加害人犯罪后考虑结束自己的生命。考量案件量不断攀升，法务部也严厉修法，适度松绑照顾者的法律责任。
法务部研议的修法方向，包括修正刑法缓刑规定，由2年以下有期徒刑放宽为3年，并降低缓起诉门槛。另外，在刑法增订较轻的长照杀人罪等3项重点。长照杀人呢，因为本质上还是一个杀人的行为，所以依照目前刑法271条第1项的规定，它就必须要处死刑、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这样一个罪责。那因为现在社会上有一些就是不堪长期照顾，那最后下手杀害这些行为人呢，他可能出来自首。那法官也觉得他的是请开免诉的情况，再用刑法59条给予这个酌减其刑。那么2次减刑之后呢，还是必须要判处2年6个月的刑度。那照目前缓刑的规定呢，是不能够刻意缓刑的。那所以社会上就会觉得说，在这些案件当中，让这些不堪长期照顾而杀人的行为人入监服刑是不是妥适？对于这3个方案当中呢，可能各自有一些不一样的考量或者是疑义。那这个部分呢，都必须要纳入我们修法的参考。另定一个特别的形态，这样子的处罚是比较有一点疑虑啦，可能会产生某一点社会的暗示，包括说是不是遇到这样子的照顾的压力，是可以用杀害这样的行为来解决的。所以我想就是说，在订定这样的法律的时候，可能要相对要谨慎一些。法务部主动抛出修法方向，待社会形成共识再立法研议。我国从2009年到2022年底，共发生99起的照顾杀人悲剧，平均年龄54岁，男性占62.4%，女性则占37.6%。加总呼吁政府必须建立完整的照顾杀人事件资料库，才能让修法更有依据。在这一次，我们也呼吁政府应该要优先搜集这样的一个案件，然后在警政部门在每次发生这样的案件的时候，应该要有一个资料库，然后非常仔细的再把这样的其中发生的原因，然后这个造成的这样子的结果到底是什么，应该做比较深入的分析。这个刑责真的是很末端了，你可以想象，就是一定是前面的照护系统的失灵，才会到最后所有的重担都压在照护者一个人的身上，那他连喘息都没办法，他才会去杀人。比如说我们的这个紧急状况发生的时候，他能够求援的一个系统，或者是临时状况发生的时候，他能够把这个被照护者去有点类似那种托育，托付给一个机构，能够立时的缓解他当下过不去的那个压力。我觉得像这些的支援系统应该要存在，那这个才能够有效的避免照护杀人的悲剧啦。长照杀人案件反映出社会的长照体系不足，除了修法放宽刑责外，更重要的是如何从制度面解决问题，才能避免悲剧一再发生。TVBS 新闻严瑞生、李伟华、刘彦轩新北采访报道。